嗱，哥哥張國榮已經離開咗我哋10年咁耐啦。對於歌迷嚟講，對佢嘅思念係一啲都冇減退嘅噃。冇錯啊 ！fans 除咗可以透過哥哥嘅歌聲，或者係重溫佢嘅舊作，去到懷念一下佢哋嘅偶像。不如我哋就一齊嚟到懷緬下呢一個一代巨星啦！各位觀眾，有請我哋今晚嘅表演嘉賓張國榮先生。水上 Are you ready for love？ 但願別要我空想，讓我生命劇烈地閃亮，帶我翻向夢霓虹火上 Are you ready for love？ Are you ready for love？知否一生只等這夜？知否此心太多空曠曠野？若肯交出那些情之火，現在說吧，彼此的所等與所想，雖難形容和猜想，可能完全同一樣。Are you ready for love？ Hey, are you ready？ Are you ready for love？ Are you ready for love？ 知否一生只等這夜？知否此心太多空曠曠野？若肯交出那些情之火，現在說吧，暖火燒我的中央，你今夜若亦是一樣，請用事實代想像。Are you ready for love？ Are you ready for love？ Are you ready for love, baby？ 嗱，
續張國榮傳奇。哥哥張國榮喺1989年擔任亞洲小姐競選嘅表演嘉賓，但係同一年喺佢歌唱事業巔峰獨霸樂壇嘅時候，就宣布退出樂壇，急流勇退。無聊路縱晚空，如像灰色鐵鏈壯烈街中的風。言行言談旁人沒法懂，唯在漆黑靜中另覓我天空。猶如巡行和回憶，你眼光只接觸我側面，沉迷神情亂閃。你所知的我其實是哪年？你清楚我嗎？ Hey! 你懂得我嗎？ Hey! 你有否窺看書上的背面？和你每天如情侶相見。 說愛說天，偏偏講得太淺。看着我吧，對住我吧，透視我吧，可感到驚嚇。你是你吧，我是我吧，這是愛吧，可需要消化。猶如巡行和回憶，你眼光只接觸我側面，沉迷神情亂。
所知的我其實是哪面？你清楚我嗎？你懂得我嗎？你有否窺看思想的背面？和你每天如情侶相見，說愛說天，偏偏講得太淺。看着我吧，對住我吧，透視我吧，可感到驚訝。你是你吧，我是我吧，這是愛吧，我需要消化。掩蓋點會否感性一點？傾斜點會否好過